盘点拳王很不干人事的几个神人。三二一。你不是欺负老实人吗？有时候会感到莫名的难过，想不到这一生到底是图什么，总是反复。宝贝儿啊，你这一碗够吃吗？我又给你点了两个猪蹄儿，还有十个肉筋啊，多吃点儿，看你最近都瘦了，我心疼。玩呢，起，他真的起来了吗？哎呀，哎呀，哎呦，哎呀，你指定是有点毛病。Hi, how are you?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卖羊的还是卖奶的？羊奶多少钱一杯？多少钱？十块。我能趴在那里吸吗？趴在那里吸吗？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Come on, you can. 你浪啊，你继续浪啊。我操，他一国人在沙发上都睡着了，我先给他一个香香的吻。你们是不是也想要啊？压死啊你！我疯了，我疯了！我操！哇，是秀！哎呀妈！你指定是有点毛病。你这个糟老头子坏的。你这个是死人用的呀阿姨，这个是死人用的钱，你给我们买面包干嘛呀阿姨？我靠，预备着阿姨。
说几句好听的。你没胸，你最近又胖了。你别笑，你脸起皮了，你卡粉了。啊、你脸和脖子不是一个色儿。你闺蜜真好看。阿姨你好。怎么着，回去了？喜欢 very good 的，哎呦我好好好崇拜你哦，特别喜欢沧桑的男人，你一定有故事对吗？我有故事，你有没有酒？我没有，那你肯定没有。那不一定，是不是？不是，我问问你啥意思啊？咋的？你就在客厅睡好几个月了？媳妇儿，我当时我是下定决心的，我对灯我发的誓，如果我要不把烟戒了，我就永远睡客厅。你这是戒烟的吗？啊，你这分明是戒我呢。来上屋来，快点来啊，上屋啊啊。接下这个吹出那种很唯美感觉，我给你拍个视频，大力点吹。过来给你看个视频。Abang jago, sorry bang jago, ampun bang jago. 他几号？开饭。挨干。开放。上炕。天坛。翻盘。天堂。病房。新鲜。阴间。新香。变形金刚。小线。小便。小象。打麻将。让你下楼买个可乐，你可真会玩呀，还荡起秋千了，这是。哎，我操，就这么黑我吗？接着奏乐。他来了，他来了，就这还要，就这还要。来了，来，我帮你打开。不用不用，我帮你打开。我来打开。测试一下商务车的电动门防夹功能。看一下这个门已经打开了，我给你们演示一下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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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是什么造型啊？
三年风雨三年晴，欢喜与你并肩行啊，老铁。你咋了？是这啥鸟啊？好了吗？啊，慢点慢点，没事，慢点。啊，我腿有点酸，软不硬？红绿灯倒车，碰撞后车，竟然睁眼说瞎话！是你在倒车？我怎么倒车了？哎呦我的妈！我操！哎呀，老婆！我走了，我要两百公里呀、啊！我要在你走上去走两百公里，我走了90公里呢！你这样蒙蔽我，俺们该靠靠谱。你养我啊，你养我啊，你没个洗头，你打我，所有都被一笔带过。我想停车，停到两辆白车的中间，但是这个左面的白色车辆比较靠右，导致这个空有点小，让我们看看这辆红色车能不能停进去。好的，往前，往右点，往右打方向，往右打方向，又差一点亲上。看起来这位司机的技术有待提高。哎呀，这个很简单嘛，来，你上那边，咱俩把这个车给抬进去，抬进去，来，第一次。不是对你没感觉啊，是你没开保时捷。Life is fucking moving， 人生如回家长窄。本人张丽丽，嫁于本地富商，奈何丈夫不孕，希望你能帮帮我。什么意思？我想要个孩子，只要你圆了我做母亲的梦，重金酬谢500万元。多少钱？500万。爸爸，麻烦了。不管是在今天，在明天，在后天，哪怕是在明年，在后年，大后年。岁数大了，我要走你前面去了，你再找个老伴儿。我不想找。你找一个，你不用替我守着。以后你说你头疼发烧，也得有个给你端水递药的呀。你倒老是个伴儿。我想找个年轻人。你找个啥啊？我听说你想找个啥？像我一样啊，光棍，看谁不顺眼就干谁，知道了吧？
啊。你确实欠揍啊你。最适合新手开的三款车，一，劳斯莱斯库里南，底盘高，视野好，非常适合对路况不敏感的新手司机。二，法拉利 Roman， 该车最大的优点就是便宜，仅需238万。三，布加迪威龙，开着这辆车，整条马路都是你的，方圆几十米内都不会出现车辆。别，你问你是啥车，我都不敢打你了。少林哈。You are 人妖，You are boy。Me。Yeah。对，好嘛。颜色嘛。啊。黑眼睛，黑色。我的都是绿色 ，green。我的都是黑色 ，black。绿色 ，green。黑色 ，black。绿色。操！不日漫，世界漫漫长，一卷浊心尘。明月晚，年无闲事，朝见古心独行。我的眼睛贼亮贼亮啊！你看你这个牙齿一看我就知道，对不对？开车师傅。我跟你说师傅，我看的是非常的清楚，你在行车的过程当中，你的手的两个手中间就掉了一根白色的香烟。没有没有看见了哪个